哟，这太棒了！美式牛排遭温怎么感觉糊了呢？波不要紧，就有这种效果。吃牛排站，听说中他们这一上小七狗大里别提过，肯定都吃过这家。都有一个独立的排酸肉库，确保每一块牛排都能激发出熟成的风味。这些都是剔骨牛排。对了，大理解，你真没有大理石一样的花纹。剔骨得按连盘带肉直接跑。哦，这里面是有8来的文州不过拍跑火煮蛋的效果。哦，它里面是用果木汤烤的。哦，烤的时候还有股奶香味呢。对，肉香味真的是太棒了。哦。真撒啥呀？盐吗？对，它的损耗还蛮大的，食用的时候还要剔除边角和风化的部分。他拍的 M5和牛塔塔，还有泰式冬阴功海鲜锅、橄榄油煎云南黑牛杆菌，还有分子覆盆生日味了，所以他有送我一个生日甜品，写了个英文版的生日快乐。这是专门搭配牛排吃的6种荒味盐，是我们项目的口招。招海和牛塔塔蛮有仪式感的，就是他们小姐就会拿个小推车过来现场办，里面搭配了有9种小料。